1998年7月，阳光明媚，像往常一样，吉萨的狮身人面像前挤满了熙熙攘攘的人群，在拍照留念。突然，从一辆疾驶而至的卡车上跳下了一群手持卡宾枪的男人。随着一阵密集的扫射，游人们还来不及做出任何反应，就倒在了血泊中。这些死者来自世界各地。歹徒在警车赶来之前就飞速登上卡车，仓皇逃跑了。但是特别奇怪的是，每个死者都被歹徒们剜去了右眼，似乎在给我们传达着这样一个信息：他们看见了不该看见的东西。今天我们来考古斯芬克斯。首先，斯芬克斯是一个概念，狮身人面像在埃及随处可见，它们被放置在寺庙入口处，以守卫其神秘事物，警告那些进入其中的人应该向外界隐瞒这些知识，即所有的神事都对人民隐藏，而这些在神殿中保护的知识仅向被启蒙者揭示。它也作为共济会的象征，常常作为装饰出现在共济会寺庙的前边，或者是刻在共济会文件的顶部。而我们最熟悉的狮身人面像叫做 Great Sphinx of Giza， 说的是吉萨平原上金字塔旁边的这座。它是世界7大奇迹之一，世界上最神秘未解的现象之一，也是最古老的纪念雕像，是世界上最大的整块雕塑。我们在这里简称它为小狮。如果没有去看过小狮，就不算到过埃及哦。我们小狮景区开放时间是每天早上9点半到下午5点，在早上9点半之前拍摄小狮的光线是最好的。4点以后呢，就会开始清场，游玩时间建议1个小时就够了。门票包括在金字塔门票里边。上次忘了说，国际学生证享半价。符合条件的同学，如果持有此卡，在埃及所有的景点都可以享受50%的折扣，非常建议大家提前办理，大概是20美元。申请链接我会放在下边评论区哦。还有就是最好跟团比较安全，金字塔一系列景区是被坑的重灾区，不然的话建议在埃及用 Uber。当地的 taxi 不仅不找零钱，而且还会乱要价。你要知道，在埃及被骗是 inevitable 的。OK， 言归正传，我们小狮离胡夫金字塔约350米远，坐落在哈夫拉金字塔的东部，中间有一个地下通道相连。我们呢，首先要穿过 Valley Temple of Khafre， 也叫做斯芬克斯神庙，才可以近距离的观看小狮。因为小狮原本是半埋在地下的一块巨石，工匠先要在地面上凿出它的头部，然后再向下一点一点地凿出身体。工匠们然后再利用绳索和滑轮车将雕刻小狮剩余的巨大石块拉到建造斯芬克斯神庙的场地废物利用。这时候无缝衔接的巨石又出现了。我们知道世界上有很多的巨石文明，秘鲁、复活节岛、埃及也有很多。我之前看过一个科学频道的比较，就是这些巨石是被 Asian cut 的，不是现代的技术，比如说 laser cut、diamond cut， 也就是说现在的技术还没有办法还原。神庙的里边有24个石柱，代表着一天24个小时。进到里边是一条大约50米的观光甬道，游客们就在这里来回的走动，近距离的观看小狮。因为在网络上看到了太多的金字塔，所以没有觉得多么震撼，但是小狮却着实的震撼到了我，特别是他那一双炯炯有神的眼睛，我从没见过一双眼睛这么坚定，这么睿智。小狮高20米，长57米，若算上前面2个爪爪，则全长72米。面部长约5米，宽4.7米，鼻子长1.71米，嘴长2.3米，一个脑袋就与一所房子大小差不多了。但是小狮的头和身体的尺寸极为不成比例，所以现代考古学家认为这个法老头像是在原有的狮子头或者是虎狼头的基础上进一步加工的。石像的脸上至今还残留着红色染料，这让考古学家推测整个面部曾经是红色，认为小狮的面部有黑人的特征。
而其他部位同样发现了黄色和孔雀蓝颜料。对呀，我们的老朋友拉斯维加斯卢克索酒店也尝试进行还原了，但是为什么是白人版本呢？对的，上次在奔奔那集影片中我们介绍过，这里就是无上装表演的地方，有需要的朋友可以再记一下。小狮头戴纳姆斯皇冠，两耳侧有扇状的纳姆斯头巾下垂，前额上刻着库伯拉圣蛇浮雕，下额有帝王的标志，下垂的长须，脖子上围着项圈，鹰的羽毛图案打扮着狮身。他所系的这个围巾是非常典型的古埃及法老所系的围巾，神蛇也不是每个老百姓都能够有这样的权利，这是法老的标志。经过几千年来的风吹雨打，沙土掩埋，皇冠、项圈已不见踪影。圣蛇浮雕于1818年被英籍意大利人卡菲里亚在雕像下挖出，献给了英国大不列颠博物馆。胡子脱落4分5裂，埃及博物馆存有2块，英国大不列颠博物馆存有1块。在狮身人面像身体的内部和下方有很多的通道和密室，现在都被平整的砖块围了起来。官方说明是由盗墓者挖掘而成，但是有消息认为里边藏有太空飞船。小狮被古埃及人视为因沉默而被人们忽视的神，并认为哈马尼斯王被埋葬于此。因为小狮并没有出现在任何目前已经发现的古国王的铭文中，并且也没有任何铭文描述它的建造或者原本的用途。在新王国时期，小狮被人们称为地平线上的赫鲁斯，而这个名字也出现在法老图特摩斯4世的祭梦碑中。狮身人面像 Sphinx 一词源于希腊语 Sphingo， 是挤压收紧的意思。这个名字可能源于狮子咬住猎物的喉咙，把它压制直到死亡。因为这座雕像与古希腊传说中的斯芬克斯同样具有狮子的身体，古希腊罗马时代的人们便以斯芬克斯这个名字来称呼它。那时距离这座雕像的可能建造时间已经过去了2000年之久，对于这些古希腊罗马时代古人而言，也算是数千年的文物了。然而斯芬克斯还有女性的头部和老鹰的翅膀，小狮则是男性的头部并且没有翅膀，所以确实有点名不符实。另外一个可能的来源是古埃及文 Sphinx 书写上的错误，这个名词在埃及第4王朝通常指皇室雕像，并在后来的新王朝时期用来专指狮身人面像，但是这2个文字上的书写也有很大的差别。现在的人们都跟着古希腊人称小狮为斯芬克斯，但是在古埃及的文化中，它真正的名号是地平线上的赫鲁斯。既然我们的小狮原来是赫鲁斯，那么斯芬克斯 Sphinx 又是谁呢？原来斯芬克斯的起源可以追溯到古代中东和地中海地区，包括古埃及、古希腊、古罗马和波斯等地，所以至今在这些国家都还可以看到。最早的斯芬克斯源于古埃及的神话，是长有翅膀怪物，通常为雄性。当时的传说中有3种斯芬克斯：人面狮身、羊头狮身和鹰头狮身。当它传到希腊时，斯芬克斯却变成了雌性的邪恶怪物。后来到了文艺复兴时期，斯芬克斯在欧洲的装饰艺术中得到了重大的复兴。尽管因为不同的描述形象各异，以及在不同文化传统里得到不同的发展，与古埃及相近的斯芬克斯形象还是传进了各个其他文化中。所以现在在世界各地我们都可以见到斯芬克斯，包括亚洲的很多地方。那么它最有趣的故事呢，就是 Riddle of the Sphinx 斯芬克斯之谜。据说斯芬克斯是巨人与蛇妖所生的怪物，人的头，狮子的躯体，带着翅膀。斯芬克斯生性残酷，他从智慧女神缪斯那里学到了许多谜语，就每天守在大路口，每一个行人想要通过就必须猜谜，猜错了就会被吃掉，
结果蒙难者不计其数。有一次，连一位国王的儿子也被斯芬克斯吃掉了。国王愤怒极了，发出悬赏：谁能把他制服，就别看王位。有一位勇敢的青年迪普斯应国王的征召前去报仇。他来到了斯芬克斯把守的路口。小伙子，才说明，才让通过。斯芬克斯炫耀地亮出了第一道难题给他先。能发出一种声音，早晨用4条腿走路，中午用2条腿走路，晚上却用3条腿走路，这是什么？亲爱的，你们猜到了吗？这可是一道送命题哦。聪明的迪普斯很快地猜了出来，这是人。斯芬克斯大吃一惊，他竟然有脑子 ，He has a brain。但是咱也不能怂，于是就又给迪普斯出了一道谜语：什么东西先长，然后变短，最后又变长？宝贝们，不是你们想的那样，你们现在不要乱想。我们的迪普斯仰起头，静静地说出影子。于是斯芬克斯羞愧难耐，我竟然也有今天，便自杀去赎回自己的罪孽。这绝对是一个高智商人类超喜欢的话题。英剧《9号密室》里边有一集关于一个教授报夺妻之仇的故事，就是通过解开 riddle 让敌人 Sphinx 吃了自己女儿的肉，亲手杀死了他自己2个孩子后饮弹自尽。此剧不断的反转，烧脑不停歇，经典的英剧里边很经典的一集，推荐宝贝们一定要去看看。因为小诗实在太多谜团，真的需要分开2集解密。下集我们来看看为什么小诗没有鼻子。如果大家想要第一时间收看我最新的影片，可以点击订阅，打开小铃铛。我们下次见喽！